我实在是非常担心，因为你就看到嘛，哈，什么叫 SOP 呀？什么叫顺时钟？防疫如同作战，所以大家就要照单一一套 SOP 来做，单一一套标准，不能够双重标准、多重标准。你从这个第一个医师哦，他8号有症状，到10号才筛检，然后呢，再隔2天才告诉大家。好，那更不要说这个足迹，根本就是到今天才公布哈。好了，那你这样的话，你就知道医护人员他对于自己出现症状，因为这个病毒是非常狡猾的，这症状本来就是很轻微，还有人是没症状，症状出现前后2天是传染的高峰期啊。结果呢，每次都一而再再而三错失了那个时机。那这已经告诉我们了，第一个，你这 SOP 你要严格遵行，而且你要去做，你不能够再等到医护人员自己判断说，我这个症状是不是，我要不要去讲？因为一讲的话，他的同事要很辛苦哦，要穿这个重重的装备，然后帮他裁剪，所以他们害怕打扰他的同仁，害怕虚惊一场，于是他就自己呢观察再观察，所以那结果你今天发生这个事情已经一而再再而三了，竟然我们的防疫的官员还在做错误示范，还在教大家说，搞不好鼻窦炎，搞不好过敏，搞不好不是真的，可怕极了。最可怕的事情就是这个 SOP 不落实，然后你没有建立主动监测。情境台3那时候，我们就来要求台大医院做主动监测，就被台大医院打枪。好了，现在你看，我们就证明了，你不能叫医护人员自己他们来通报，这种监测系统叫被动监测，1次失败，2次失败，3次失败，3次以后，这个防疫官员还在做错误示范，所以拜托大家正经一点办事啦 ，SOP， 然后呢，主动监测，为什么？这个医院发生事情到现在1个礼拜了，你还不去清查员工的症状，还不主动的去关怀，这叫主动关怀系统嘛？好，你不去主动关怀，每个人都害怕给你陈部长啊制造了什么虚惊啊，给你添麻烦，好不好？不要再把责任推给我们的医护人员的，你自己就要正经办事。要主动关怀，不要再有这种闪失，然后一而再再而三的错失防疫时机。但是再讲回来，你看我们台湾哦，对于这个检验，我就说嘛，把它当作天上仙桃不能乱摘对不对？那所以这个检验，你平时哦，医疗人员有照顾病人的，就要帮他做检验的，你都还不能等到他有症状，对不对？就现在全院员工。检验完了没有啊？没有。检验完了没有啦？然后时效又来了，14号、15、我要有症状，今天18号了耶！你这个检验是绕到美国，绕到什么天上去检验吗？为什么搞这么久 ？Preparedness， 我们检验的 preparedness， 去年3月我们就看到南韩，它社区大规模的这个采检都可以做了，到现在2021年了。一个医院里面的检验，你到现在还在拖，让医护人员每个都担心死了。那我们所有的民众也要跟着担心。我们真的是要再次的忠告，逆耳的忠告，拜托陈部长，你不要再把检验这样子捏在手上，更不要说 PCR 检验以外，你医疗人员这个医院照顾了那么多的病人，承担这么多责任，血清的检测。抗体，你能不能给我们一个盛行率资料？好，那你如果有做这些事情，你用这个盛行率资料，你平常都已经在监测，没有症状，但是有没有漏网之鱼？我们员工有没有受到感染或污染？对不对？就有一个资料就可以回馈，让你的这些防疫跟预防的作为可以怎么样去调整，就都没有了。这样真的会让大家实在是真的不能再耍嘴皮子了。好不好？我觉得邱署长真的是语重心长了哈。那我也不解了，原来最早第一时间说要2500人筛检嘛，他是医院嘛，后来说500就够了，又500就够了，500里面呢，这个一采阴就好了，就也不2采了等等哈。他现在这个医院里面有些医生就部立桃园医院的医生不敢回家，因为他不知道他自己有没有染，他不敢怕带给他太太孩子，对，然后他要求说能不能帮我检查医院说不行，对，天上仙桃啊，这我就不懂那个检验人那么伟大。
而且但部长可以验，但部长可以验，对他验了，对，他是感冒就验了。照理讲，我们现在规定感冒也不能验啊，为什么陈时中可以验？对，那为什么属桃的医生不能验？你们标准到什么地方嘛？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